哎，这女人的脾气可真难琢磨呀！哎呦喂，大屁股老巫婆啊！我看看，哎，我不是在吼你吗？我再吼了，还要怎么样？宝宝，你这老婆不好哄哎，要不你自由哄哄呗，反正这个我是哄不好的，要不你给我换一个。你看我有什么用啊？哼，没用的狗男人！哎呀，妈妈，哎，不要生气了嘛！得，谁爱哄谁哄，发脾气的女人，狗都懒得哄，我哄你也不是，不哄你也不是，不哄你又要叫我哄，哄你了吗又哄不好，真 TM 的难伺候。我的妈呀，真聒噪呀，狗耳朵都要聋啦！哄你最后一次，来。拉倒！你说你找个男的当老婆不好吗？非找个女的，女人的心海底的针。我一只狗，我哪琢磨得透啊？我现在就一个心愿，我需要一次寄生抚慰拳，能抚慰一下我幼小的狗心。